在二战中，日本有一支王牌军队，自1937年从杭州湾登陆，一路攻占南京、杭州、上海、广州、海南岛等地，在中国犯下了滔天大罪。不仅如此，他还侵占马来半岛，攻陷新加坡，进军缅甸，成为二战中入侵国家最多、作战地域最广、所犯罪行最大的一支日军。作为日军的顶尖王牌，第18师团不仅侵占中国领土，肆意烧杀抢掠，还一度称霸东南亚，给亚洲许多国家带去了沉重的灾难。这支有着丛林恶魔之称的军队，曾经十分嚣张跋扈，但最终却被中国远征军打败，甚至连官方印信都被远征军俘获，沦为日本军中的笑柄。那么，第18师团究竟在世界各地犯下何种罪行？最终又是如何被中国远征军所打败，得到了怎样的结局呢？自1868年实施明治维新以来，日本逐步发展成为帝国主义国家。出于强化国家机器、对外侵略扩张的需求，日本逐渐建立了一支现代化军队。1907年，在日俄战争结束后，日本在九州北部的九流米市成立了第18师团。该师团随后参加了一战，在战后由于日本参加西伯利亚出兵，导致军费超过预算。1925年，第18师团被正式裁撤。在裁军之后，日本陆军保留了17个常备师团，采用2旅4部兵团编制。这些常设师团战斗经验及训练扎实，装备武器极为精良，实战兵力编制在1.5万人至2万人之间，是日本陆军中最精锐强大的战力。随着日本发动侵华战争，到1937年，中国抗战全面爆发，日军深感兵力不足，于是逐步在17个常设师团的基础上，又增加了10个左右的特设师团。9月，第18师团在九流米市被重建，下辖2个旅、4个步兵连队，共计2万余人。1937年，中国正在进行声势浩大的淞沪会战，为彻底粉碎日本3个月灭亡中国的计划，国军动员了80多万军队在上海进行抵抗。11月5日，18师团在杭州湾登陆，与第6师团一起包抄国军的侧后。而蒋介石一直认为日军全力进攻上海，正面不会有从杭州湾登陆的可能，早就将防守杭州湾的部队投入前方战场，因此使得18师团轻易登陆，并进一步导致了国军的全线崩溃。日军攻占上海后，由于18师团所属的第10军伤亡较少，因此得以继续追击向南京撤退的国军。一路上，第18师团烧杀抢掠，无恶不作。其中最为骇人的是在12月制造的芜湖惨案。芜湖距南京西南90公里，在被占领前，日军已经对芜湖进行了3次大规模进攻，造成了至少上千人的伤亡。12月10日，第18师团进占芜湖，在市区内将抓捕的2000多难民驱赶到江边，全部杀害，未及逃离的人们也被日军处决。据美传教士华尔顿的不完全统计，当时芜湖倒卧在街巷血泊中的尸体就有2500多具。更骇人的是，日军利用其滨江临河的交通便利之势，强迫农民将良田改种违禁品，并在芜湖大肆制作贩运出售，实施以毒养战的毒化战略，可谓是罪行滔天。日军侵占芜湖，直接导致1万多名芜湖市民死亡。与此同时，在18师团的配合之下，日军攻占南京，并制造了震撼世界的南京大屠杀。虽然第18师团于12日、11日奉命停止向南京进攻，转而攻打杭州，在日方编写的史料上也并未发现日军攻占芜湖后参与攻占南京的作战资料。但在南京沦陷后，第18师团曾派代表参加入城仪式。而根据1947年中国国防部审判战犯军事法庭判决，明确了第18师团牛岛部队在南京城内进行屠杀的事实。该师团不仅制造了芜湖惨案，参与了南京大屠杀。12月24日又占领杭州，在短短1个星期内屠杀居民4000余人，烧毁房屋3000多间。此后，第18师团在杭州及周边驻扎。到1938年10月，日军为策应武汉会战及切断中国国际补给线，开始准备进行攻占广州。第18师团被调往华南战线，划归第21军。当月12日，该师团在广州大亚湾登陆，攻占广州，接着在街口镇烧杀，在增城、冈瓦窑村和西洲村分别屠杀数百人，而在惠州更是大肆纵火，将城市化作废墟，屠杀上千人。攻下广州后，
第18师团担任华南方面的警备工作和切断国军的补给线的任务，并多次到各地进行扫荡，给中国人民带来了沉重的灾难。1941年11月6日，日本大本营下达了成立南方军的命令，第18师团第124联队被编入了步兵第35旅团，前往瓜岛，而剩下的3个联队被编入第25军，代号通称为菊，菊花作为日本皇室的标志，第18师团以此为称，标志着它已经被列为日军中的精锐王牌部队。12月2日，按照日军部署，第25军以4个师团为主力，前往马来半岛作战。其作战具题目的是攻占新加坡，摧毁英国在东亚的根据地马来半岛西临马六甲海峡，其中大部分是英国的殖民地，战略位置十分重要。日军之所以进军此地，一方面是为了获取当地的天然资源，另一方面攻占马来半岛后，可以日后进攻荷属东印度，建立前进基地，以便夺取该地区丰富的石油资源。12月4日，山下奉文指挥的日军第25军下辖第5、第18师团和近卫师团，从中国海南岛三亚港出发，在20艘运兵船和空军的掩护下驶向马来半岛。当船开到富国岛西南时，日军兵分3路，其中第18师团驼美支队承担攻打哥打巴鲁的任务。很快，该支队攻破英军重重防线，占领哥打巴鲁。接着，第18师团主力夺取关丹要地，强渡柔佛海峡，激战五级之马，攻下英军最后一个据点卡普尔军营。1942年2月15日，英军向日军投降，日军以伤亡9600余人的代价，成功占领马来亚半岛，毙伤俘获英军共14万人。而生活在马来半岛上的各国人民也迎来了一场巨大的噩梦。2月18日至3月2日，日本在新加坡进行了大肃清行动，其中60万华侨有超过7万人被日军怀疑有抗日倾向而被肃清，超2.5万人被日军杀害。在日军进军马来半岛的同时，日本海军还偷袭了美国珍珠港，由此引发了太平洋战争。而美国为削弱和牵制日本，开始援助中国抗战，并利用滇缅公路为国民党政府运送战备物资。而日军则在1942年初进军缅甸，企图切断援华通路。3月，日本第15军攻占了缅甸首都仰光，而属于25军的第18师团也被调入第15军，以增强缅甸方面的作战力量。很快，第18师团登陆仰光，占领曼德勒，随后在缅甸各地作战。另一方面，中国派遣远征军共10万人赶赴缅甸，和4万英军一起结盟作战。由于盟军高层的政治和军事分歧，加上英军畏敌退缩，本来占据兵力优势的盟军节节败退，损失惨重。5月下旬，缅甸全境被日军占领，英军退往印度，部分中国远征军也撤退到印度，另一部分撤回云南境内，据守怒江东岸，与日军形成对峙局面。中国远征军第一次入缅，对日作战失败后，从缅甸撤至印度兰姆加整训的中国军队新38师及新22师，于1942年秋成立了中国驻印军。在印度整训期间，中国驻印军全部改换美式装备，进行森林作战训练，并选送了大批优秀军官学习各种理论、技术和作战方法，全军官兵军事素质和作战能力得到大幅提高。1943年春，新22师及新38师合编成为驻印新一军，由美国将军史迪威统一指挥。10月，驻印军开启了缅北反攻作战，首先发动了胡康河谷战役。到12月，孙立人指挥的新38师先后占领拉加苏、新平阳、渔邦。1944年初，廖耀湘指挥的新22师攻克大洛，第18师团各部撤退败逃。1944年1月，中国驻印军以新38师和新22师为左右两翼，向缅北门户孟关进攻。在日军毫无察觉的情况下，穿过环境恶劣的原始森林，奇袭在达罗的第18师团司令部，缴获该师团官房大印，取得了重大战果。驻印军占领达罗至太白加一线后，第18师团撤退至孟关和瓦鲁班地区，并在此层层设伏据险顽抗，最终驻印军依次攻克。在3月将战线推进到孟拱河谷。4月，中国驻印军发起缅北反攻，作战的第2阶段孟拱河谷战役，驻印军2个师先后攻占瓦康至丁克林一线，接着攻占马拉高、索卡道、南亚瑟，将补充后的第18军团各连队主力歼灭，最终在卡蒙地区将其大部歼灭。
6月，驻印军占领孟拱，打开了通往密支那、巴莫和曼德勒的道路。缅北反攻战的第2阶段胜利结束，日军第18军团基本上已经被全歼。5月，史迪威成立了中美混合突击支队，奇袭密支那。缅北反攻作战的第3阶段开启。经过近2个月拉锯式激战后，中美联军攻克密支那，并再次歼灭补充后的第18师团主力联队，迫使其残部向南坎撤退。此时的第18师团在经历胡康河谷、孟拱河谷、密支那等地战役之后，已经损失殆尽。1945年8月，日本宣布投降后，9月10日，日军第18师团在缅甸第阿比亚向英军投降。这支曾经一度罪大恶极的日军王牌师团正式宣告灭亡。该师团投降后，大部分人于1946年8月被以海运的方式，多么残忍呢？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一提到战争，相信大家都会从内心产生一种恐惧的心理，因为这是一个让人闻风丧胆的词汇。团体与团体之间，甚至国家与国家之间，为了争夺某些利益展开战争，产生的后果也是不可预计的。这是一个让人家破人亡的词汇。有战争就意味着有伤亡，在战争中的士兵们都有着自己的家庭，有人牺牲，那么必定有人会家破人亡。从古至今，每一个统治者的胜利都伴随着战争，而每次战争对我们人类的生命健康、精神和财产都造成了巨大的破坏。虽然战争能够在短时间内大幅度提高一个民族的凝聚力，提高国家的实力，但是战争结束之后，给人们带来的心理上的阴影却是挥之不去的。面对赖以生存的家园被毁灭，到处都是生灵涂炭，不少人因为战争而家破人亡，家园也变成一片废墟，看着自己的亲人一个个离开人世，自己却无能为力。因此，只要出现战争，它带给人们的创伤，无论是从生理上还是心理上，都是十分巨大。就拿美国对越作战的这场战争来说，持续了将近20多年，这其中不仅让越南人民饱受战争的摧残，同时，美国也付出了沉重的代价。在当时，越南人民想建立社会主义国家，这当然也是越南人自己的自由，但是美国政府却看不下去，非要从中进行干涉。对于越南人来说，他们想要殉国，并不是为了保护社会主义，而是为了反抗帝国主义。而这样做的真正目的，并不是为了和美国人对着干，但美国人却没有搞明白这一点，错误地把这场战争看作是冷战的一个战场。甚至开始对越南人展开了惨无人道的斗争。因为战争持续20多年，战线拉得非常长，于是美军为了尽快结束战争，让越南人投降，在斗争中也是想尽各种办法，动用了各种手段，不仅在军事武器上下了很大的功夫，甚至还研究了一些奇奇怪怪的药物，并以此来对付越南军队。而这些药物对于越南军队中的女兵来说，伤害是十分巨大的。其中有一个药物专门用来对付被俘虏后的越南女兵，可以算得上是十分狠辣的。光从名字上听起来就觉得丧心病狂。在整个越战期间，女兵的占比十分庞大，可谓是达到了空前罕见的水平。原因很简单，因为越南相比于美国来说，综合国力差得很远。为了保卫国家，并且在战争中赢得胜利，他们不得不实行全民皆兵的政策，其中也有非常多的女性响应政府的号召，踊跃参加军队保卫国家。值得注意的是，大部分的越南女兵并不像传统女兵那样在大后方从事后勤工作，而是提着武器杀上前线，或者是通过伪装埋伏搞袭击。因为美国来到越南作战，他们并不适应越南的地理环境和气候，所以越南人利用地理优势来打游击战，伏击美军，而越南女兵利用自身优势，非常善于伏击作战。许多美国大兵就时常被伪装后的越南女兵所迷惑，因他们淳朴单纯无害的外表而放下戒心，结果却惨遭致命一击。久而久之，美军对越南女兵产生了很大的心理阴影，导致后来只要看到越南女兵的身影，美军都会十分害怕。而这也导致美军对越南的这些女兵恨之入骨，想了很多办法去对付她们。而我们今天要说的空运催乳剂也就应运而生。虽然身为女子，但是越南女兵的意志力都十分的坚强，即使是被抓去做了俘虏，她们也绝对不会向美军屈服。无论美军用什么办法，她们始终不肯透露任何关于部队的消息。为了获得更有价值的情报，美军不得不使用空运催乳剂来对付被俘的越南女兵。这些女兵在战场上被俘虏以后，美军一般会把她们送到战俘管理所，
在那里首先会对他们进行严刑逼供，如果不管用的话，美军就会强迫他们服用空运催乳剂。服用之后的女兵大多会受到非人一般的折磨，因此后来很多女兵在听到这个词之后都会十分害怕。那么就有很多人不禁有了疑问，这究竟是什么东西，能够产生如此大的威力，让这么多的女兵听到后都闻风丧胆呢？其实空运催乳剂是一种化学药品，它的主要成分是促溶性素和垂体后叶素。一般不是从事医学研究的人对这两个成分是十分陌生的，但是它所产生的作用对人体的危害却是十分巨大的。它可以使人在没有怀孕的情况下分泌汁液，又被大家称之为精神亢奋剂。服用之后会导致女兵身体某些部位极度膨胀，甚至会发生肌肉痉挛，对于女性的身心健康影响是非常不利的。空运催乳剂的出现其实是要归咎于美国畜牧业的发展。为了提高畜牧业的产量，有些投机取巧的农场主们便想办法弄出了这么一种药剂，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空运催乳剂。这种药的药效自然也是十分显著的，用完之后养殖场动物的繁殖率大大增加，产奶量也显著提升。而这些本来用在家畜身上的东西却被美军拿来用在人身上，他们根本没有将战俘当作人去看待。一旦对女兵使用了空运催乳剂，他们的精神意志力将会完全不受自己控制，整个人都会处于一种高度亢奋的状态。这个时候对他们展开询问的话，很容易从他们口中获取美军想要知道的情报。而越南女兵在那种状态下，身体和大脑都是不受自己控制的，会不由自主地回答美军所询问的问题。这个东西也是有效期的，一旦在时间过去之后，越南女兵就会恢复他们的清醒和理智。但至于他们刚才对美军究竟透露了多少东西，他们自己也不清楚。那时的美军已经知道了他们想要知道的情报，所以这也会让很多女兵都感到非常羞愧，甚至很多人都用死亡的方式来表达愤怒和无奈。不仅如此，更严重的是，空运催乳剂还会产生非常严重的副作用，服用之后会产生让人恶心想吐、浑身酸痛的感觉，让很多服用之后的女兵都痛不欲生。而且它还会让人产生难以控制的欲望，甚至服用过量还会导致痉挛甚至昏迷。而美军为了让空运催乳剂达到他们想要的效果，下手往往没轻没重，超量注射十分普遍，这使得越南女兵因此留下后遗症的概率大大增加。在其众多后遗症里，最为显著的就是乳腺癌。由于空运催乳剂对乳腺的不良刺激，患乳腺癌的风险会大大增加。除此之外，不孕不育也是十分常见的一个后遗症。许多被迫使用空运催乳剂的越南女兵在退下战场之后都无法生育，以至于婚嫁困难，甚至孤独终老。有的越南女兵甚至会被空运催乳剂彻底摧毁大脑正常功能，变得痴呆或者疯疯癫癫，生活都难以自理，沦为被社会抛弃的边缘人群。空运催乳剂对越南女性的伤害远远不止生理上的，还有心理上的。许多从战场上退下来的越南女兵或多或少有些心理创伤和阴影，让他们至死都难以释怀，以至于在越战结束之后的很长时间，一些被俘的越南女兵在回忆这段经历的时候都会感到痛不欲生，想起来都让人后怕，甚至瑟瑟发抖。空运催乳剂这个东西让越南女兵在美军面前毫无尊严，身体和精神层面都受到了非常大的摧残。在这场战争中，除了空运催乳剂，美军还使用了一种更加邪恶的东西，名字叫做橙剂。它可以导致植物瞬间落叶枯死。这种物质被称为迄今为止人类所能生产出来的最毒的化工原料。由于在作战期间，越南军善于使用游击战，在茂密的丛林中出没，来无影去无踪。而美军为了更好地发现游击队伍，向空中喷洒橙剂，以此来让植物的叶子脱落，更好地发现隐藏在丛林中的越兵。根据统计，美军用飞机向越南丛林中喷洒了将近7600万升的橙剂。这种药剂对于人体的危害也是巨大的，它会导致被感染的人们致癌，而这种危害更是持续性的。这种药剂会留在被喷洒的地区，在上面残留着一些有害的物质，导致当地一大批新生儿都出现生理缺陷、畸形智力障碍等问题。据统计，越南的3000多个村落都深受其害，而其中将近500万越南人民因此遭受癌症病痛的折磨。日内瓦公约被认为是国际主义人道法的最重要组成部分，是约束战争和冲突状态下敌对双方行为规则的权威法律文件。
而这其中第3条公约就是关于战俘待遇的公约，这其中规定了军人在被俘之后要优待俘虏。美国作为该公约的签署国之一，因为他们在战争时不顾国际法，使用一些生化武器，所以受到了全世界人的强烈指责。自然的灾害无法避免，人类之间的战争，世界人民的第2次世界大战终于结束了。随之而来的就是国共大战，从1945年8月到1949年9月，分别经历了平津、辽沈、淮海3大战役。后进渡江战役后，国民党政府败局已定，蒋介石与一众国民党高官逃往了台湾。蒋介石一生有写日记的习惯，从1915年到1972年为止，几乎就没有断更过。他在日记里认为，导致他败退台湾的罪魁祸首主要有3个人。那么到底是哪3位呢？第一个人是马歇尔，马歇尔全名乔治·卡特利特·马歇尔，一位美国知名的军事家、政治家、外交家。1901年，他毕业于弗吉尼亚军事学院，此后曾2度赴菲律宾担任军官。一战爆发后，他凭借着在一战中的出色表现得到赏识，成为了美国远征军司令英雄潘兴的助手。一战后，世界在暗流涌动中维持脆弱的和平，而马歇尔在这段时间里被任命为美军驻天津第15步兵团的副团长。在这段时间里，他自学了中文，也就为此后他再度出使中国埋下了原因。二战爆发后，马歇尔在1939年担任了美国陆军参谋长，为美国在二战中的胜利做出了巨大贡献。而二战结束后，在美国人的眼中，作为战胜国的中国可谓面临这一次现实国内和平、迎接自由与民主的历史机遇。但与之相对的是，爆发内战的可能性也一直如同一朵巨大的彤云般笼罩在这刚刚实现和平的国家的正上方。对此，其实早在1944年，美国驻中国大使就曾飞抵延安，就中共在中国取得合法地位以及能否与国民党组成联合多党派政府等事件进行了协商与建议。最终双方达成了5条协定草案。当这条消息传到蒋介石耳中之后，蒋介石就改组多党制政府这件事表示了明确的拒绝。1945年，国共双师协定在重庆签署，但蒋介石很快就单方面撕毁协议，派兵攻打中共分布在各地的根据地。中国内战的可能性似乎愈加增强，美国担心一旦中国爆发内战会影响美国在华利益。杜鲁门政府短暂考虑后，急忙派遣马歇尔这位比较了解中国、身份分量也足够的将领作为特使，用以调停国共2党纠纷。在马歇尔赴华就任前夕，杜鲁门明确告知马歇尔，他去往中国之后的任务即说服中国南京政府召开包括有各主要政党的国民会议，以实现多党制与中国统一。此外，还要说服双方停止在华北、东北等地的敌对活动。怀揣着这样伟大的目的，马歇尔于1945年12月20日抵达上海，于次日与蒋介石会面，22日又与中共代表人见面。不得不说，马歇尔抵达中国之后，还是为国共双方的和平共处做出了许多积极努力的。不仅促成了冲突时2党之间的沟通渠道3人小组，也在一些诸如接收投降日军、军队国军化之类的国共矛盾尖锐问题上达成一定妥协。但是这种局面在马歇尔回国之后不久就迅速恶化，国共双方再次在华北、东北等地展开坚贞对麦芒对抗。1946年4月中旬，当马歇尔再度回到中国，国共双方已经在东北真刀真枪地干起来。在这种局面下，马歇尔为了促成双方和解，选择向国民政府施压，迫使蒋介石在东北局面占优的情况下，宣布双方停战15天，而这就成为蒋介石在日记中埋怨马歇尔是国民党败退宝岛的罪魁祸首这一论断的依据。1946年11月，国民党单方面召开制宪大会，毛泽东对这件事表现出极大的愤懑，拒绝承认此次所谓的制宪会议。也正是同一天，周恩来拜访马歇尔，希望马歇尔可以为他们安全的离开提供协助。马歇尔为了传达期望和平的态度，选择了同意。可是如此一来，蒋介石肯定愈发笃定马歇尔偏向毛泽东。在这种背景下，马歇尔巧妇难为无米之炊，认为中国内战已经无法避免，只好建议美国总统杜鲁门将驻扎在中国的美军尽快撤离。1949年1月21日，马歇尔回到华盛顿之后，甚至马上直言不讳地告诉美国政府，
可以停止对中国的调停了。其实，纵观马歇尔的整个调停过程，作为美国代表的他，在国共之间严重缺乏信任的情况下，表现已经称得上尽心尽力。更何况一边给双方擦屁股，一边给自己擦冷汗，这种心理素质不是谁都有的。但是在蒋介石眼中，马歇尔的所作所为永远显得不合时宜，所以就将国民党在战场上的失败归咎于这位美国来的和事佬。第二个人是斯大林。除了马歇尔之外，蒋介石认为自己还遭到了来自斯大林的欺骗。其实谈起蒋介石和斯大林的关系，向前一直可追溯到北伐战争时期。那时的苏联大力援助了包括冯玉祥、郭松龄在内的部分亲苏势力，其中就包括了困于广州一隅的蒋介石。不客气地说，蒋介石北伐军形成战斗与苏军的援助和教导不无关系。当然，北伐胜利之后，蒋介石与斯大林很快就在中东铁路归属的问题上起了争执。为此，苏联和南京国民政府一度断交。二战结束前夕的雅尔塔会议上，苏联强迫国民党签署了让外蒙古独立的协定。消息传到国内，蒋介石无疑被这件事重重打击。他曾这样悲观地感叹：“仅此一事，国家上下人心尽失。”事后，苏军承认国民政府是中国唯一合法政府，但是惯会两头下注的苏联虽然承认了南京国民政府存在的唯一性，却依然在暗中与共军互通有无。伴随着3大战役后，国民党大量有生力量被消灭或主动投诚。斯大林很快撕破了他与国民党政府之间内层含情脉脉的伪装，开始光明正大的援助解放军，这无疑加大了蒋介石身上的压力。昔日的合作者转眼间就投向了解放军的怀抱。蒋介石在日记中写道：“斯大林堂堂一国领袖，竟然说话不算话。”蒋介石也知道美国人和苏联人都是靠不住的，毕竟不是自己人，只是合作伙伴。第三个人是李宗仁。1948年，蒋介石为了振奋人心，召开了行宪国大，把自己推上了总统的宝座。不过，此时的美国依然对蒋介石不抱有任何希望。为了保住美国在华利益，转而便支持了李宗仁选举副总统，以便等蒋介石下台后取而代之。其实早在抗日战争爆发之前，南京政府的中央军与桂系军队就已经互不对付，或更直接地说，中央军胆敢进入桂系势力范围，已经发现是要挨打的。1946年，国共冲突已经表面化，蒋介石念于国民党内部某些势力过于尾大不掉，选择在国民政府展开所谓的内务整理，明里暗里的铲除异议。可是那时的桂系军阀已经占据了两广两湖在内的大量区域，又哪里是简简单单一次内务整理就能一劳永逸的呢？在接下来的辽沈、平津等战役接连失败后，蒋介石为了寻求帮助，便派宋美龄前往美国，去向美国总统杜鲁门求援，但却惨遭拒绝。12月，桂系提出了与解放军和平解决的主张，逼迫蒋介石下台。于是，在内有美国以及桂系的逼迫，外有解放军的威胁之下，蒋介石不得不在1949年的元旦发布了求和声明。21日，蒋介石宣布退下总统之位，让李宗仁为代总统。然而，让蒋介石万万没有想到的是，竟会被自己人从背后捅了一刀。国民党经过这么一折腾，迫使国军人心涣散，影响极坏。与此同时，解放军又在紧锣密鼓地强渡长江。然而，不到2天的时间，被蒋介石视为固若金汤的长江防线又被解放军攻破了。此时的国军全线崩溃。1949年12月，蒋介石被迫逃亡台湾。对此，蒋介石可谓恨之入骨，将其列入自己败走的罪魁祸首之一，顺理成章。一个问题的出现应该分为内因和外因。蒋介石在日记中愤愤不平，在后世人看来，其实都只是外因罢了。其实蒋介石的失败怪不得任何人，最主要的原因在于他信奉军权至上，过于相信军事力量。还有一个导致蒋介石失败的致命原因，就是他无法解决政府贪腐、经济危机以及中央军和地方军派系的矛盾，这使得他在道路上陷入越来越严重的困境之中。因此，在这种内忧外患的情况下，蒋介石的失败是必然的。